在全球零碳转型趋势下， Panasonic 集团向全球承诺 Panasonic Green Impact， 期许透过自身的绿色影响力实现永续愿景，为台湾建构净零碳排的美好环境。 Panasonic 中和工厂推动净零碳排实证计划，以节能、创能、储能及能源管理四大面向，打造再生能源系统，一步步迈向 RE100 绿色工厂，落实减碳目标，深化永续行动，不断为地球及社会提供更完善的解决方案，开创智慧能源新领域，成为净零碳排的典范，写下净零未来的新里程。我们相信为净零碳排而生的 RE100 绿色工厂，不止让 Panasonic 朝向2050年环境愿景稳步前进，更将美好永续落地生根在台湾这片土地上，让永续不再是未来式，而是现在进行式。 Panasonic